坐宝马的感觉怎么样？就这个果子都怎么采？采这个鲜的嘛，非常紫，您的紫的，非常紫的那种。这种果子？哎，对。哇，这个拔一下，这个大红的就不行了。像比如说我们这样一箩筐，大概一天可以采多少呢？十箩箩嘛。一天只能采十箩箩？对。甜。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，温暖舒适的气候条件，孕育了这片土地生机果然的景象。咖啡作为茜草科常绿灌木植物，适合种在南北回归线这条狭长的地带上，而云南作为中国国土面积上最适合种植咖啡作物的地方。即便目前主要种植的咖啡金种仍然以旧世界咖啡为主，但只要用心精进加工处理工艺，依然可以赋予咖啡更多元素的风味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到了海拔1600的咖啡种植地了，这边可以看一下，海拔1602米。哎，顶级的好咖啡呢，就在这样的海拔产出。骡子，谢谢你拉路，谢谢。这个是我们刚刚用了一个半小时的一个结果。下山的时候，我们好奇地询问 Deft， 那只吸引我们来到宝山的豆子是否就来自这片高海拔的产区呢？得到的回答却是会心一笑间的微微摇头。那只神秘的高黎贡风味咖啡究竟从何而来？更加强烈的好奇心刺激着我们继续询问。